小红，二哥，你来了呀？对，你在干嘛呢？我准备吃喂猪呢。喂猪啊？你帮我拿一下可以吗？啊，可以可以可以。我拿一下。好。我拿这个呀。哦，你力气好大呀，小红。哎呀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等一下，这个样子呢？哎呀，这个最起码有七八十斤吧。没有七八十斤，这个很轻的，你看，很轻的，你看我都能抱得动。啊、你好厉害呀，小花。没有了。哇，我帮你背吧。没事没事，我背就好了。你拿着，你拿着，我来背。我背我背我 背，我来背，你拿着我背。没事，不是背嘛。今天你又穿的这么好看的，弄脏了就不好了呀。没事呀，弄脏了你帮我洗呀。哎呀，我洗不了，用你家的洗衣机洗呗。嗯，我想让你洗呀、啊哎！我洗不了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来，我来背吧，真的，我来背。不是我来背这个，你还是帮我来背，我真的可以的。行吧，来。啊，你今天怎么有空上来了呀？今天上来看一下小猪猪，顺便来看看你。哎呀，今天就你一个人在这上面，哎呀，小心点。啊，走，走吧。哎呀，小心，小心一点。没事的。小心，小心一点啊。好。小花。哎。你放心了，我帮你背了。没事，我背就行了，这个。哎呀，你都走这么长的路了，肯定累坏了。累，这个很轻的，你看，我力气很大的呀，你不知道吗？我知道你力气大呀。可你还是个姑娘呀。毕竟是个小姑娘，肯定我一个大男孩厉害一点呀。哎呀，你够了，你走这么远路都很棒了，你还说帮我背。确实。走吧，走吧。要不折腾我来吧，这后面这段路我来。没事，我背着动的走，这个一会儿让你喂猪吧。行吧。加油。好，走。这个。哎。我们就把它放到这里。就放这里吗？哎，小心一点。哎呀。很棒呀，小花。没有了，那你就在这儿站着吧，我去邀猪。我们俩一起去吧。我们俩一起去呀。对。好玩呐。走。看。乐子，子子子子子子。哦。乐子，子子子子子子。小花。哎。好的，都跑过来了。来了吗？对。那边陆陆续续都跑过来了。哦，来了。乐子，子子子子子子。你看这后面，哇，他们都跑过来了。对，我们都等他们来吃了，我们再喂他们吧。哦，等他们都来吃了再喂。嗯，行吧。嗯，都跑过来了。啊，咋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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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哇，好听话呀。这个愣咋咋是吃饭了的口号。哦，吃饭了的口号。对。哎呀，哦，小心点，小花。哇，你好棒呀，小花！哇，他们都跑过来了。来，莲花，你下。他们都饿了，小心点啊，不要让他们咬着你啊。好，我会注意的。哎呀，这个怎么解？要不我来帮你。哎呀，那这个有点难解开呀、啊。来，我来。哎，一、二、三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你先。哎呀，小心点啊，小花。哎呀，吃吧。哇，哎呀，这会不会太多了，小花？没事，他们吃得完的，旭哥、嗯。他们吃得完的。对，吃吧。好了，我去接点水吧。接点水。对。哦，对，太干了，对吧？对，接点水，一起火着吃。嗯，好。哎呀。来了。吃吧，吃吧，小心点啊，小花。哎，好，不要让他们咬着你了。小花，哎，你看后面的牛，啊，你看，他们一直看着这边，他们是不是饿了呀？不是，他们不是饿了，他们是想喝盐水。喝盐水？对。我们没带盐水呀。他们可能误以为我带了盐水吧，然后过来了。哦，他们误以为你带了盐水，所以就过来了。对。
牛哥，要不要跟猪一起吃？啊，你叫他牛哥呀？对呀、啊，牛哥。那你叫那个也叫牛姐吧？牛姐。的哦，那个是母的。对，你要对那个牛姐有尊重吧。哦、可以，牛姐来，一起来吃。牛姐，这个叫你了。他们不来。他不吃这个的。哦，不吃的。对，他们平常喝盐水啊，吃草草那些。哦，懂了懂了。这个喂的差不多了，我们走吧。喂的差不多了，嗯，这猪草不洗一下吗？不用洗的，他们会吃的干干净净的。他们会吃的干干净净的，嗯，好吧，走走。